那像这个作品呢，当时买的时候约莫是3万多块港币，好，那现在市面上拍卖的行情已经到了100多万台币，简单来说就是10倍，可能物以稀为贵嘛，他们当时没有像我那么幸运啊，第一时间能够原价买到，但我也不会卖，不好意思，就算是10倍、20倍、50倍，2亿卖。2亿我还不卖，我有神经病啊！2亿我不可能的，到2亿真的太过分，大家也不要这样炒作 ，OK？ 适可而止，适可而止。我这个追星哈，10几年来，哦不对哦，可能快20年来哈，就是陆陆续续收藏的一些所谓的周边商品、衍生商品。这位让昭昭疯狂了20年的一级明星是谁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奈良義智です。日本当代艺术家奈良美智为了感谢台湾在311东日本大地震的帮助，今年特地来台举办特展，奈良桑还亲自来台布展。因人流限制上限45人，排队1小时起跳是基本款，连周边商品也秒杀。但大家疯狂有理，因为奈良桑是目前拍卖记录最高的在世日本艺术家。背后藏刀和温室女孩全都是上亿作品，就连11年前贩卖限量1000条的沙滩巾，罗浮奥台北秋拍也以72万台币卖出哦。我都拿来盖嘛，放在沙发上。直到有一天我发现说，它已经变10几万了，我还是别盖了吧。而且我还乱丢洗衣机耶，可是那天开始我就不再盖了。我觉得我好对不起奈良先生。身为奈良桑20年资历的铁粉，昭昭特地从家中带来战利品，让大家批判之类。这个表呢，是我跟奈良美智先生的初相逢啊。因为在大概20多年前，我在东京逛街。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对艺术还没有兴趣，甚至一知半解。走着走着就到了涩谷的 Parco 百货，看了奈良美智，然后呢，厉害啦，到了1楼就会发现，这个卖表的专柜怎么有联名商品啊？因此我就买了这个，当年是几千块台币，现在行情是6万5千块台币，所以大概约莫涨了9倍左右。后面这张海报就是当年04年在台北当代艺术馆《虚拟的爱》联展的时候，然后当天除了我们可以买到这个整个联展的书之外，封面就是它嘛，还有就是大海报。这个海报一直挂在我家客厅，今天是为了你们特别搬过来的啊。那这里有他的签名 ，Thanks Taipei 这是他的名字签名，非常的艺术这样子。我真的永远记得那个晚上，太 crazy 了。身为一个艺术界的巨星，就这样坐在那个石阶上花圃边，然后不断的有人来跟他签名拍照，完全不拒绝。那你知道我后来做了什么事情吗？后来我就去隔壁便利商店买了1手啤酒送给他。那个时候你就会感受到说，一个当时开始在起飞的当代艺术家，怎么可以这么的随和哈？像这个是当年的哆啦 A 梦展的时候，然后奈良美智没有画哆啦 A 梦，竟然画了他妹妹，就是小叮铃的海报。还有呢，就是当年他在展览 SML 出的记录的 DVD， 同时还有他的纪念饼干，这个饼干就是 SML。那很不幸的，只剩 SML 都已经断掉了啊！这个饼干很脆弱啊，我也舍不得吃啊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饼干从03年放到现在已经18年了，是不是品质很好？它只是断掉，但它没有发霉。OK， 这个是03年的一个展览的传单，在大阪啊。那说白了啦，其实它就是一张影印纸啦。你看，我要把它裱起来，我是不是很有病？现在台湾有没有第2张呢？搞不好没有，搞不好奈良先生看到自己都觉得，哪里有亏？这个好玩。这几年奈良美智有出一些音乐的商品，那么这是过去曾经合作的一张 CD， 那去年变成复刻版的黑胶唱片，原价就是大概1000块，现在大概是4000块、5000块。好，再来这个了哈，你一定要最贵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像这个作品呢，当时买的时候约莫是3万多块港币，好，那现在市面上拍卖的行情已经到了100多万台币，
简单来说就是10倍。因为江湖上有很多传说啦，奈良先生如果他觉得打样不喜欢，他是会把它摔烂，绝对不让你流出去的，宁可报废哈。所以每一个拿到藏家手上的，应该都是经过他不断的确认品质。不管它是公仔或是陶艺品。那在奈良先生的收藏中，你花最多钱的底线是什么？奈良美智先生的收藏的底线哈，我大概跟一般艺术家差不多啦。我觉得6位数是我的底线了。最后讲这个好，这个蛮特别的。这支奈良美智的艺术创作也是水涨船高哈。那当年它是大概7、8千块港币。台湾据说有一位藏家当年买了5只哈，很快就换车了，因为真的是太厉害，太有远见。但这个比较特别，我猜那个囤了5只的藏家应该没有，它是邮票也就是所谓的衍生商品。我非常感谢当时我的店长，限量80份，他送我的生日礼物。如果你问我它值多少钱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告诉你，因为在线上很少看到这个产品，我一度都怀疑是不是我朋友自己印，因为我没有看到啊。所以，在江湖走跳，就是要交朋友，交对朋友，让你拥有宝藏无限。我到关渡那个展览的时候也非常的感动，因为那个大的作品会流泪的装置艺术，隔了17年我又再看到它，装置艺术在哭，我也都快哭了。然后呢，眼泪还没掉下来，低头一看，奈良美智在地上写了什么小心不要跨越什么，但是这个人还是蛮有赤子之心的。所以你在日本追他追了几次？台东横滨就是好几次嘛，然后大阪青森，对，青森等等，就是很多地方都去。我记得有一次，为了去看他横滨的展览，我推掉一个大概20几万的主持工作，我很挣扎，我机票什么都订了，然后展期快结束了，忽然工作来了，我想说，我不但没有赚20几万，还要去花好几万。可是你没有办法买他的艺术品，但是你可以拥有很多跟他有关系的回忆。那江哥有那个什么梦幻艺品还没得到手？嘿嘿嘿，梦幻艺品就心中最想要的。只要我想得到的基本上我的念力很强，应该都差不多了。应该这样讲好了。我有一个东西很想拥有，但我不敢去买，就是拼图，因为它的拼图它的肤色都是一样的。请问那个1000片跟5片有什么差别？我那天去那个看展览，我朋友买了一套，我真的很想问他说：“你确定你拼得完吗？”他的脸，请问这一块要怎么拼？这一块，我觉得买拼图的人，你们都是神经病，你们都有病。我不敢。